然后啊，不舒服，哎，我没有心情讲话，哎，我不想讲话啊，这一种气郁体质的，一点点是生闷气，我不想讲话了啊，你这样子动的还一点点是，你都不觉得有什么事，他就静静啊，他就没出声啊，我什么时候得罪到你？你咯，该推到我一点，就是这一种，这种就是气郁体质的，他很容易生闷气，很容易不高兴啊，很容易叹气。就是这一种表现都是属于气郁体质的，经常的闷闷不乐。当然，我们在讲着饮食和生活怎么样会引起我们体质的偏颇呢？怎么样会引起我们的身体的不一样呢？这个我们就要看了，你到底怎么吃到你的身体这样子？你到底是做了一些什么弄到你的身体这样子？哈，第一个哈，我刚刚来的时候，因为我不是住在这里哈，我从 KL 上来。我刚刚来的时候，我去了一趟茶餐室啊，然后我就看到这里很有特色啊，全部人都是 order 了一些冷的啊，冷的豆浆，冷的茶，冷的 coffee， 冷的 Milo。因为我去茶餐室，我就看他们在那边泡，哎，真的是十杯里面应该有九杯都是冷的，很少人 order 热的东西，经常吃凉的 ice 冷的东西。我们都知道。人体的恒定体温是多少？37，对不对？一般37摄氏。如果你现在吃了一个零度的食物进去，零度的食物啊，我问你哈，一个杯啦，现在啦放了很多 ice 啦，然后你就会开始看到哦，那个杯外面很多水珠，对不对？然后为什么？因为它在适应着周围的温度，它会变得和周围的温度一样，对不对？它会变得和周围的温度一样。如果它现在是零度的冰，它放在37度的地方，它慢慢就会那个水就会变成37度。同样的道理，零度的水进到去肚子，然后你的身体是需要耗费能量来去让它变成37度。因为在西医来讲，他们是觉得没有问题的。没有问题的，你吃冷的不会影响的啊，你的生病啊不会影响的，你咳嗽啊没有事啊，你喝冷的不会有问题的。但在中医来讲，我们是怎么认识这个东西？因为你只要有一个温度和你身体不一样的东西进去，你的身体就需要有能量让它变得和身体的温度一样。这个消耗的是什么？在中医来讲，消耗的就是你的气，消耗你的阳气。当你的阳气，因为你天天三餐喝冷的，喝冷的。很冷，然后你的阳气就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少。为什么？它都跑去暖化你的冷饮，暖化你的食物，都跑去这里了。所以长期吃这种寒凉的食物，容易造成这个人阳虚、气虚。他慢慢他就会觉得，哎，怎么我最近讲话没有什么气呀、啊？我最近讲话没有什么气了哦？为什么会这样？或者会觉得，哦，我很想睡觉。我很想睡觉，阴气盛啊，这个就是阴气盛。哦，我很想睡觉，我吃好过后我就觉得，哦，我想要睡觉，就是这种感觉啊。这种就是气虚，阳气被消耗了的，慢慢你会没有。然后第二个淤血，为什么淤血怎么造成？血管里面流的是血，但是当你一个冷的，那我问你们啊。如果你们扭到了，医生会叫你们做，扭到了啊，扭到了，然后是哎，冰敷拿来做什么？谁可以答我？冰敷拿来做什么？冰敷来止血。为什么？你令到血管收缩，他不会叫你热敷的啊，热敷的话，等下你出血，你整片就变成黑青红的了啊。如果你一扭到是一定的，只要有一点医学常识的人都不会叫你用热敷的。哎，冰敷为什么？止血，让它血管收缩，让它那个血不再流出来。同样的，当你喝冷的时候，你的胃出现了什么？凝固，你的血管都凝结凝固，所以出现了什么问题？淤血。长期你这样吃的时候，你不要忘记哦，血是周游我们全身的，它不是只是在胃哦。我们都知道血管是全身都有的，从大血管到小血管，从动脉到静脉，它是周游全身的。所以当这一个现象出现的时候，这个淤血就会停滞在很多地方，因为你血管凝滞了收缩了，所以它很容易出现你全身性的淤血。
所以很多人吃了过，哇，我吃了人都我胃痛啊，可能就是我们讲的寒凝经脉，中医来讲的话就是这个寒影响它造成了淤血或造成了很强的寒气在它的胃，所以它就开始胃痛不舒服，这是一种。所以这个是经常吃冷的，当然这个寒凉啊有两个意思，一个是温度很冷，一个是凉的食物，比如说我们讲什么凉茶了，大家知道啊，凉茶一杯，凉茶什么，把北极虫啊、百花瑟瑟草啊、夏枯草啊，因为现在有时候茶餐室都有的啦，所以一定有准备凉茶，什么菊花给你们选的了。这一些也是属于凉的一种，它不冷，你可以讲哦，我不要冷的、啊，我要热的，热的菊花，你以为没有事吗？因为它是凉的，因为这个它的那个药性本身是凉的，所以这种也是属于寒凉。当然我不是叫你们，哎，你们不能够去喝凉茶，不是这个意思哈。如果你自己觉得，哎，我好像有一点头痛了，你可以适当的去喝菊花，没有问题的。因为菊花是清风热的，所以有时候你觉得你头痛啊，你不舒服啊，你昨天很迟睡啊，你可以喝菊花没有问题，夏枯草没有问题。但是如果你整天怕冷，然后你还想哦，凉茶一杯啊，那个我就帮不到你了啊，那个是不适合的啊。如果你的体质是这样子啊，接下来。经常吃宵夜，没有事情啊，没有事情做了，哎呀，九点多十点多来约一帮朋友了，出去来我们来喝茶了，罗迪家那一个，啊，喝茶一杯，好了，你晚上哦没有事情做，你坐在那边哦，你讲话呀，啊，讲话讲到十二点了，可以了，回去睡觉，天天如此，这些东西会变成什么？你没有被消耗到，你不是去 jogging 哦，你吃了过你跑去走两个小时也是 OK 了啊。但你没有啊，你在吃了之后你坐在那边啊，聊天聊得很爽了，聊到十一二点了 ，OK， 可以回家睡觉。这样这一些就会变成什么呢？痰湿。为什么会变成痰湿？湿气，因为你根本没有被消耗。我们一句讲完就是营养过剩。当营养过剩的话，在中医来讲，这是一种痰湿湿气来的。久而久之，你就觉得这么我身体这样重了，我不想动。是，可能你没有很明显的肥胖。但是有的人会肥胖，有的人你为什么将一次宵夜肥胖啊？中医讲这个是痰湿，有的人可能很不会出现很明显的肥胖，但是他开始觉得身体很重，他不想动，哎，出去走走啊，不要啦，我在家了，我不要出去了啊，我在家打机玩 game， 我不要出去，啊，他就慢慢开始，连他自己都不觉得，哎，他慢慢开始慢慢懒起来了，这种就是体质才会影响的，你的个性的各方面它都会影响，变得哎。开始懒了，不想动，这个是一种。接下来饮食过量，吃很多餐啊，我就听说了，我们的国民服务吃六餐一天，谁有参加国民服务啊？啊，是吃六餐吗？我求证一下，是六餐啊 ，OK， 就是六餐。因为我听说他们去参加国民服务过后回来胖了，就 OK。这个可能对他们来说，因为平常我们华人的话可能不会吃到那么多餐，我们华人一般三餐最多中间加一个 tea 啊，四点的时候你喝一杯茶，华人来讲的话呢还是就是餐饮还是比较少比较健康，这样好了，你平时一天吃三餐一天吃四餐了，突然间跑到一个地方他逼着你吃六餐，你天天都要吃六餐，这个就叫什么呢？饮食过量，因为你平时不这样子吃，你现在才这样子吃，结果好了，饮食过量过后，同样的也是痰湿体质啊，慢慢哈，你国民服可能蹦蹦跳跳，然后出来的时候就，我想在家了，我不想出去了，然后你妈妈就很高兴，啊，很乖了啊。好，接下来饮食过少，就是这种吃的很少，因为其实现代人很多这样子，为什么？工作太忙，当然如果有一些人有工作会知道，现在其实坦白说，如果你在一些私人领域工作的话，有时候那个工作非常多，多到你连午餐你都忘记吃，甚至没有时间吃，甚至延后吃，而且现在人有一个很坏的习惯，不吃早餐嘛，就是一起来哦，赶快去做工去读书吧，就读读读读到十二点一点啊，有时候老师讲课不听不放你走，所以你就等到等到两点了， OK，这样子你一个两点三点甚至乎你做工了，你讲啊，我很忙我要赶完这个 project 我才可以去吃饭， OK， 你三点两点吃饭，然后你就觉得哎，我是饿过笼啊，我不想吃了，我有很多人有这种有很多人会 complain 这样子，哎，我像是他们讲是饿
锅笼啊，一般人的口语话是叫二锅笼。哎，我不想吃了，或者说吃很少就啊，够了够了，哎呀，随便啦、啊，我叫一杯茶喝，喝完了我就继续做东西，因为我不想吃，没有胃口吃了。长期这样子啊，然后呢，你去验血的时候，那验血师就会跟你讲，你贫血，这个是会的，因为你长期早餐不吃，其实坦白说，长期早餐不吃的人，尤其是女生，还很容易导致贫血的。大概到你二十多岁接近三十的时候，很容易造成一个贫血的现象。所以这一种吃的很少，或者说平时会 skip 的啊，可能晚餐不吃，午餐不吃，早餐不吃，这样子的，这一种一般会导致气虚。因为气虚，气从哪里来？我们讲的气血哦，中医讲气血从哪里来，是饮食来的，你的食物里面来的。如果你不吃或吃的很少，然后你坐着，其实你要挥发的那些能量很多，但是你又摄取的很少，这个时候就会出现你耗伤你的阳气，耗伤你的气血，耗伤阳气血都会耗伤，所以就会慢慢出现懒言，哎，觉得好像爬两级楼梯，以前我爬四层都没有问题，现在爬两层我就觉得在喘，都是这一种，长期的就是吃的很少，或者是没有吃。还有我们这里啊，很非常的多，长期吃辣的，一定要辣椒。我无论早餐我吃云吞面，我也要辣椒；午餐我吃河粉，我还要辣椒；晚餐我还要一个咖喱面。就是在我们这里，同样很多人，一般有的人跟我讲，我不吃辣，我没有胃口的哦，我一定要吃辣的哦。这种吃辣，它后来导致的会是什么呢？长期吃辣，它导致的是湿热，加重了它的湿热。它的湿热如果越来越多的话，第一容易造成的其实是皮肤病，或者是其他的湿热性的疾病。第二，它容易变成阴虚体质。阴虚是什么呢？容易上火，容易上火啊，容易生凹色啊，容易喉咙痛啊，这一类的。因为辣的辣本身性热是助热的，它是助热的，而且它容易耗伤阴液。中医讲的耗伤阴液来讲的话呢，它就是你的水分容易缺乏，你的水分容易缺乏，它容易耗伤精液。所以这个是从饮食的角度，从饮食的角度来讲，怎么样会影响一个人的体